3D 数字化封装技术带来高品质精密涂覆，清洁、高效、均匀一致。创新技术解决传统涂覆工艺问题，轻松实现高品质精密涂覆。采用全区域图像处理面打印逻辑，效率为12800到25600平方毫米每秒，带来数十倍效率提升。在400乘400毫米工作范围内，采用面打印逻辑，自由成型400 dpi 精度图像。涂覆厚度可控，轻松实现 PCBA 薄层、厚层自定义厚度的封装效果。